为什么你去在 Russia？ 你会工作吗？我跟 Daisy 也在 St. Petersburg 的路唱歌。泥娃娃。那是笨，你不会赚钱。真的？你会做什么？我会找到水虫。那也是笨，你不可以批评我。只是我可以水虫。你说我不可以唱歌？泥娃娃，泥娃娃，你过了。所以，Daisy 在哪里 ？Reis 在哪里？哦，他在北边，有我的车票。看，现在14点。火车在哪里？火车不会到，我可以就在这里唱歌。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对。